中美贸易谈判谈了13轮，那原本大家都对刚刚过去的这一轮谈判不抱有任何期望的，但最终双方还是达成了一个迷你版的协议。那这份迷你版协议呢，没有谈到任何一项关键性议题，就是美国答应不会落实原定在这个星期二生效，把总值2500亿美元的中国货品关税税率呢，从25%上调到30%的计划。而中国则同意呢，在2年内把每年购买美国农产品的金额大幅加码到400亿至500亿美元。那而现在，中国购买美国价值400亿到500亿美元农产品呢，也成为了特朗普一直挂在嘴边炫耀的最大胜利。美国总统特朗普在跟中国达成部分协议之后，一再沾沾自喜地表示，这是美国历史上为农民争取到的最了不起跟最大的一宗交易。在达成协议之后，特朗普还要美国农民赶紧去买更多农田和更大型的卡车，说这笔跟中国达成的交易非常大，大到他自己也很难去形容。A tremendous deal for the farmers, a purchase of from $40 to $50 billion worth of agricultural products. To show you how big that is, that would be 2.5-3 times what China had purchased at its highest point thus far. 好像怕死美国农民不相信他真的达成了协议那样。特朗普过后还在推特上说，中国已经开始履行约定了，而且还不断安抚美国农民，说不需要等到3或4个星期签署协议后，因为中国现在已经开始从美国的伟大爱国农牧场主那里购买农产品了，还说在完成了协议的第一阶段就会直接进入第二阶段，反正就是要让人觉得美国才是这次谈判的最大赢家。但事实上真的如此吗？中美新一轮贸易谈判结束之后呢，美国总统特朗普就说他有信心这个协议啊会让美国收获巨大利益，但美国跟西方媒体自己却分析认为，特朗普只是在夸海口，真正的受益者呢其实是中国，因为为了要让中国增加购买美国的农产品，美国搁置了对中国商品的新关税，还把很多原本不愿意让步的条件啊留待以后才谈。那美国华尔街日报呢把这次的协议评价为是中国的胜利。英国金融时报更指出，中国之所以能够在没有做出特别让步的情况下取得这次的成果呢，是因为中国深深的了解到，特朗普如果就是想要成功连任的话，就不能够让贸易战争进一步的激化。那其实特朗普从一开始就摆出了打赢贸易战易如反掌的嘴脸，中国起初呢似乎真的有点进退失据的，但时间越长，中国的马步啊就越强硬。那是因为中国在评估了形势之后知道，贸易战对自己经济的损害并没有大到难以承受，他们绝对可以奉陪到底的，所以中国一早就说好他们会准备好打一场持久战的，而且谈判的时间越长越好。为什么呢？因为中国知道要面临总统选举的特朗普啊比他们更急。那美国纽约时报的报道说，美国的经济痛楚似乎软化了特朗普的斗志，随着特朗普连任竞选越来越靠近啊，他跟他的顾问们也越来越意识到有必要将经济损失减到最小，尤其是美国的农民们，那这一群特朗普在上届大选的关键支持者，在这场贸易战当中他们所遭受的损失是最大的。由于中国呢是美国大豆啦、猪肉还有玉米等等的农产品的最大出口市场之一，中国这几个月来减少进口增加关税啊，已经让农民们大喊吃不消，也一直施压要白宫结束这场贸易战。所以为了连任，特朗普是必须稳住这笔票仓的。那对中国来说，中国环球时报的报道就指出，谈判结果啊超出了预期。就目前而言，这个迷你版的协议为中国方面提供了一个机会，可以推迟做出不情愿的让步，包括美国所说的中国强制美国公司将技术转让给竞争对手，知识产权和其他问题呢都可以留待后续谈判去解决。不过也有分析指出，上个星期五宣布的协议也有可能会破裂的，因为一旦协议的法律细节还没有出来，也并不是板上钉钉的事情，更何况中美两国也不是没有试过在宣布休战的不久之后又开始恶言相向的。那不管怎么样，中美领导人计划在下个月的智利举行的全球领导人峰会上签署协议，这一个月下来还会不会有任何变数，真的没有人说得准。